嗨，大家好，我们又见面了。好，我们今天要聊的主题是什么呢？今天要聊的主题是 GMAT 和 GRE 到底有什么样的差别？我应该要准备哪一科呢？好，因为其实现在是新的一年的开始嘛，那很多新的一批的学生出来了，那他可能预计说 OK， 他要申请明年的国外研究所，因为我大部分学生都是申请商学院或者是 MBA 的一些学生。那对于申请商学院的同学的话，因为现在很多学校呢，他同时接受 GMAT 或者 GRE 都可以，只是呢会有一些限制，自己应该是属于比较适合考 GMAT 呢，或是比较适合考 GRE 呢？很多人对于这一块呢都是傻傻分不清楚，所以呢，在接下来的十分钟呢，我花一点时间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两个不一样，然后呢，你可以去评估一下说，哦，你到底是要准备哪一个？好，那这样子的话，你就可以省掉很多时间在爬文了，因为现在网络上很多资源、很多文章啊、资源之类的，我在这边能帮大家做一个统整。那你只要看完这十分钟，你就可以很清楚的了解说到底自己是要考哪个考试。OK， 好吧，那我们正式进入喽。好哦，那我们来看一下到底有什么不一样在 GMAT 和 GRE 之间。我们来看一下详细的内容。OK， 我们先来超级比一比一下。GMAT 和 GRE 的全文个别是这样子，我就不念啦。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到底谁会想要准备这个两个考试呢？对 GMAT 来讲的话，那就是要申请，比如说申请 MBA 啊，或是 Finance 啊，一些商学院的学生，那还有或者是要学法律的，这些都是考 GMAT。那 GRE 的话就是非商类的或是非 law 的学生去考。那其实对于有些要申请 MBA 的学生啊，他就会现在会有一个 confuse， 就是说有些学校商学院他是同时可以接受 GMAT 和 GRE 的哦，就两个都可以。可是呢，因为 GMAT 和 GRE 的考试是非常不一样的，所以呢 maybe 有些人他是比较擅长背诵，比较擅长记忆，所以他觉得说，哦，我比较适合考 GRE。 可是呢他是要申请商学院，那他就会觉得说，那我不如就是考 GRE， 用 GRE 的分数去申请商学院，那这样子或许他的分数可以冲高一点。可是呢要这边比较注意的是啊，虽然很多学校现在都接受两个，但是呢通常比较 top 的，比如说 top 20的一些商学院的话，他只接受 GMAT 的成绩哦，所以你还是要concern一下，就是说如果万一你是要申请比较前面的学校的话，然后因为他的条件限制他不接受 GRE 的话，那你考 GRE 其实也没有用。所以呢你还是要面对事实，就是要评估一下说你到底是要选择多一点呢，还是说要选择就是 你在行的考试呢，所以这时候到时候你再做一个评估。 OK，好，那有关于 cost 的部分的话，我差蛮多的哦，差100块美金。GMAT 的话是250，然后呢 GRE 的话是150。但是因为其实如果要出国的话，应该也不会在意这个钱啊，因为还是要找一个比较适合你的考试去考嘛。OK， 好，那时间的部分的话，GMAT 的话是 3.5 个小时，那 GRE 的话是3个小时45分钟。那因为 GMAT 有改制过嘛，所以它时间稍微变得比较短一点。OK， 那再来就是有关于分数的部分。分数的部分的话，全部 total 的话是200分到800分，满分的话是800分。那 V 和 Q 的部分的话，满分各是51分。对，然后再来 GRE 的部分的话是260分到340分，满分是340分。那 V 的部分的话是130到170，所以如果你什么都不做的话，也还是可以得到130啦，所以分数就是不会到零分这种分数啦。那一样的 Q 也是，那 writing 的部分是零分到六分，你们继续参考一下。好，那再来我们来看一下考试内容哦。考试内容介绍的话， GMAT 的部分呢它有分成这几项。那第一个部分呢，第一个部分跟第二部分是 AWA 跟 RAR， 这两个基本上是不计分的，就是参考作用。好，那 AWA 是什么？其实里面有分成两篇，一个是 issue， 一个是 argument。 那像 issue 部分呢，它其实就是说它给定你一个议题，然后呢你要对这个议题展开分析，然后经过你比如说你自己个人的经历啊，结合自己的经历，然后来审视不同的角度呢，去对于这个问题来发表言论。OK， 这个是 issue。 argument 的话就是说你去分析这个论证背后的推理和假设，对于这个论证呢去做有效的批评和评价。OK， 其实有点像。好，再来 IR 部分呢，
IR 部分是比较新的题型哦，它全部有12题，然后考了30分钟，然后呢是根据呢，它会给你很多的，比如说统计数据啊、图表啊、试算表，然后你要进行做分析，还有就是资料统计的部分，是算是题目比较多一点。好，比较新的题型。好 ，GRE 的部分呢也有分成两个部分，就是两篇 essay， 然后是 issue 跟 argument。OK， 好，再来有关于数学的部分。数学部分呢 ，Gmail 分成 PS 跟 BS， 那 GRE 的话分成 PS 跟 QC。那 PS 其实简单来讲呢，它就是problem solving， 就是单选题五选一。然后这两个他们两个都有嘛？那比较特别是我用红色 highlight 的 BS 的话，就是 data sufficiency。这个的话呢是只有出现在 Gmail 考试才会出现的哦。然后它的题型比较特别，我等一下用例子来讲。然后 GRE 的话是 QC 也是属于在 GRE 里面会考的特殊题型。好，那像 Gmail 的数学部分呢， PS 它就是单选题嘛，就像这样给你一个题目，然后你从五个选项里面去选一个。再来 DS 的部分比较特别，它给你一个题目，然后呢再给你两个 statement， 第一个 statement 跟第二个 statement， 那问你说请问一下你可以从这个第一个 statement 得到答案吗，还有第二个 statement 可以得到答案吗。如果假设单纯看条件一的话你可以得到答案的话，那条件二没办法，我们就选 A， 相反的话我们就选 B。 好，如果假设单纯看这两个都没办法得到答案的话，那我把两个 combine 在一起可以得到答案，我选就是 C。好，那如果 D 呢， D 就是说我单纯个别看1跟2都可以得到答案的话，那我就选的是 D。 好， E 的话就是我怎么样我不管单独看或是把它结合都没有办法得到答案，那我选的就是 E。 OK， 这个选项呢你们都需要去把它记在脑海里，选项是不会变的。再来是 GRE 的 Q 的部分， GRE 的 PS 啊比较多，比如说像图表分析啊，还有就是圆饼图啊这一类的题目，所以它的图表图案的部分会比较多。然后呢它除了考单选题，它里面有一些是复选题哦，所以要特别注意一下。那 QS 的部分呢，它这个地方一样的，它给你一个题目，然后呢它会给你一个框列 A 跟框列 B， 然后个别你去比较一下这两个看哪一个比较大， A 的话是 A 比较大， B 的话是框列 B 比较大，然后 C 的话是两个一样大， D 的话是没有办法得到答案。所以一样的这个选项跟 DS 一样，你要把它记在脑海里面，因为它选项是不会变的哦。好，那我们回到 V 的部分。 V 的部分的话 Gmail 它有分成三类， RC 的话其实就是 Reading 啊。那 Gmail 的部分它比较多比如说像是行销啊、经济学啊、人力资源等等的一些题型，所以它比较火，那文章比较好懂。可是呢反之 GRE 的话，它的因为里面有大量的艰涩单字，所以如果你单字量不够或是没有背熟的话，其实你会有很大的障碍，是你看不懂题目、看不懂文章觉得很艰涩。再来就是 CR 的部分， CR 的部分的话它就是一个 critical reasoning， 就是在根据一个论证呢，你去用你的推理能力去判断它的对或错。好，那这个部分的话 GRE 就没有这一块了。然后再来Gmail 的部分有SC 就是 sentence correction， 是比较像是文法的部分啊，针对就是从五个选项里面去选出一个比较适当的文法。那在GRE 的部分的话，它比较大量的是这两个的话比较大量是在考你的单字量，比如说它会考的东西呢比较多偏于就是比较艰涩，然后你平常不会用到的单字，所以就是为什么很多人如果不擅长背的话，他会在这个地方会学得非常非常辛苦，因为这个背的话都是比较日常生活中比较不会用到，所以你要非常刻意去背，而且用方法性去把它背起来。OK， 所以它比较多是考在就是 vocabulary 的背诵部分，哈，这是整个考试的内容。接下来讲完内容之后呢，我们来讲一下整体考试的感觉。好，那Gmail 跟 GRE 的话，我如果用简单来讲话，它是属于 Gmail 比较像是一个比较感性的考试，它是用感觉、用逻辑、用你的第一个反应去考的一个考试。那 GRE 的话比较像是理性的考试。为什么说它是理性的考试呢？说你有背这个单字，然后你会就是会，不会就不会，所以它是比较像是一个理性的考试。那至于养成期的话，因为Gmail 你要花时间去跟他培养感情嘛，所以当然他花时间会比较长啊。那 GRE 的话就是你有背有分嘛，你如果你一天练个12个小时，你硬把它背起来的话，其实是可以在有机会在短效性里面去把它冲高分数的。好，那如果说有关于谁比较适合这个考试呢，
基本上呢 GMAT 比较适合理科生。为什么说理科生？因为它这个整个考试是属于比较重逻辑的，比较重推理的，所以如果假设是你的逻辑性很好的话，其实会比较适合你。那 GRE 的话比较适合文科生，因为它很多的部分是用靠背诵来冲高分数的。 OK， 好，那就整个考试过程呢，GMAT 它是属于一个适性化考试，就是会根据你的个人的程度，然后题目也会有所难易不同。那它的考试，这个考试是非常的聪明的，因为它会知道说你到底会还是不会，所以它算是一个适性化考试。那在考试的过程当中呢，它是不允许就是你回头看或者修改答案的，所以你过了就过了哦。好，那 GRE 的部分呢，它是允许你在同一个 section 里面呢跳过问题，然后或者是回顾问题，然后或者修改或编辑答案。那而且它很好的是哦，它虽然数学比较简单，但是呢它 还有计算机哦，所以如果你计算能力不好的人可以稍微用一下计算机。好啦，我来总结一下整个考试好了。就 GMAT 考试的特点啊，这个考试是考比较多的逻辑和分析能力，所以呢如果你是一个反应力比较快 又可以在短时间内分析这些问题的人呢，其实我觉得它还蛮适合你的。因为其实你如果你申请 MBA 啊， MBA 训练是什么，就是说你在一个很短的时间内有效的去分析这个 case 的，然后 report 到你的老板，所以它是一个非常及时性的，考的是逻辑还有你的反应速率还有你的反应力。所以这个考试呢它比较多的技巧在里面，还有它的strategy 在里面。所以呢如果你在准备考试的时候，当然你不要蛮干应该，因为你蛮干应该你每天练个十二个小时也不见得会冲高分，或者你靠刷很多很多题目也不见得会高分。这个分数的高低呢是取决在一个人的思维模式，而不是说靠硬练或是硬刷题可以得来的。当然啊，就是它的数学部分呢也是非常非常火的，因为有时候像我在看就是基金的考题啊，或者说就数学部分啊，它有时候出的题目火到我就觉得哇也太好玩了吧。对啊，所以我就觉得说这个考试其实训练的不是说只是拿到一个很高的分数，它考的是说你有没有办法在短时间内呢去解决这些比较困难的题目。那不管你有没有出国，反正你考这个考试对你以后的不管工作啊还是念书都会非常帮助非常大。好，再来 GRE 的特点呢比较像是说你有努力总会有回报，因为它其实靠就是大量的累积你的单字量。那当然这过程当中是非常非常痛苦的，但是其实如果你跨过之后啊再靠刷题啊，其实你要考到高的分数其实不难的。好，那有关于就是GRE 和 GMAT 的作文部分，虽然不算分数啦，但是如果说你是一个纯申请纯商科的人的话，其实这个作文的部分对你来讲其实作用会比较弱一点。但是如果你要申请经济学或者说以后要申请比如说博士那一类的打算的话，我觉得作文还是要好好的练啦，因为里面有些作文的题牌都是一个非常好的训练。 OK， 所以不要乱写啊，就是要好好的准备。好啊，那接下来就是已经要接近尾声了，那如果说你对于这整个考试呢有任何的问题都可以私讯我或者在下面留言问我。如果你喜欢我这影片的话，就麻烦你帮我按赞分享一下哦，我们下次见咯，拜拜。